俄海燕核动力巡航导弹理论射程以年计算，号称永不落地，不仅能蛇形走位绕开雷达搜索，还能携带核弹头进行战略打击，强吧？还有更强的。普京2018年的时候就表示，海燕飞行试验成功，2025年就能投入使用。无论是技术还是威力，直接甩美国几十条街，可以说是小手枪和火箭炮的区别。只不过就俄罗斯这经济情况跟军事实力，火力军总觉得有点不现实。那么海燕核动力巡航导弹是如何实现的？飞行试验成功到底是真是假？无论是什么东西，就算是泥巴，只要带上一个盒子，档次瞬间就不一样了。核动力巡航导弹，顾名思义，核动力驱动的导弹，使用时不需要考虑能量损耗问题，飞行时间与距离几乎没有限制，号称永不落地。而且动力无限，也就意味着核动力巡航导弹能随意蛇形走位，绕过敌方反导拦截系统，迂回前进，防都没法防。美国军方也承认，海燕的出现将对现有的导弹防御体系造成巨大冲击。没办法，核动力就是那么不讲理。所以在冷战的时候，美苏双方都有研制核动力飞行器的计划，核动力轰炸机、核动力导弹都研制过。比如美国空军提出的核动力轰炸机，保证核武器一直在空中待命，从而具备全天候的威慑能力，也就是代号为 X6 的核动力轰炸机项目。按照美国空军的设想， X6 轰炸机会搭载一台通用电气 P1 微型核反应堆，核反应堆产生的能源供给4台 G47 涡喷发动机运转。见美国动手研制了，苏联也赶紧联系图波列夫设计局，将苏联小型的反应堆搬上图95轰炸机，代号图119。只不过二者的核动力轰炸机虽然都飞上天了，但一直无法解决核反应堆在空中的控制和散热问题。这点在核动力导弹上也是如此。美国在1964年就研制出了核动力导弹，也就是冥王星巡航导弹，只不过只进行了2次地面试验就给下马了。没办法，技术不够，核动力装置小型化和核辐射屏蔽问题无法解决。轰炸机能用，火力军可以理解，但导弹的空间就那么点，加上重量的限制，无法在导弹上面安装安全屏蔽系统，等于说导弹是一边飞一边释放核辐射，所过之处寸草不生，给沿途造成的伤害不亚于一颗脏弹。美国对其的评价就是毫无实战价值，然后直接放弃。苏联也同样如此。20世纪中期开展了核动力巡航导弹375计划，由拉沃奇金设计局负责研发，但同样没取得显著进展。后来拉沃奇金去世之后，计划也没了下文。加上洲际弹道导弹问世，这种核动力巡航导弹以及核动力轰炸机也没存在的必要。只不过谁都没想到，俄罗斯竟如此丧心病狂，一直没放弃核动力。2018年，普京公开了俄罗斯6种新型武器系统：海燕、萨尔马特、先锋、匕首、佩列斯维特激光武器系统，以及波塞冬核动力无人潜航器。按照普京的说法，俄罗斯在2017年底成功发射了核动力巡航导弹，开始建造全新的核动力战略核武器系统，预计2025年投入使用。虽然没有官方资料说明海燕导弹的性能参数，但根据俄国防部公布的试验片段和视频，以及一些零星报道，还是能了解海燕的一部分性能。美国退出反导条约之后，俄罗斯就开始了核动力巡航导弹的研制工作。没办法，俄罗斯国防预算有限，如果重点发展常规军力，累死也追不上美国，只能用战略性武器系统来保持世界第2的地位。在之后的几年内，关于海燕导弹的工作一直都是保密，没有对外公布任何资料。但根据零星的报道可以知道，俄罗斯是在2010年开始研制小型核反应堆，后来好像还成功了，并可以安装在 X101巡航导弹上。根据俄罗斯国防部公布的资料，海燕导弹的尺寸跟 KH-10巡航导弹差不多，只是动力装备是一种小型核发动机。发射前，首先启动固体燃料火箭，将核导弹发射出去。在固体火箭脱落之后，核动力启动，进入巡航状态。导弹发射时长度12米，但进入巡航状态时只有9米，宽度估计在1米到1.5米。
虽然不清楚这种微型反应堆的具体工作原理，但基本原理应该还是冲压式喷气发动机，只是把加热空气的航空煤油改为采用热核反应堆，所以海燕导弹的航程和巡航时间理论上是无限的，这也是核动力武器最大的优势。波塞冬鱼雷在搭载核动力之后，最大射程能提高到1万公里。福特级航母的核反应堆能保证50年之内不需要更换核燃料。按照俄罗斯的说法，海燕导弹还具备超低突防、智能化控速与变轨以及高精度打击能力。正因如此，海燕可以在飞行途中进行多次变轨，从敌方防空网中较为薄弱的位置下手，并且可以随时改变攻击目标，成为无限笼罩在敌方领土上空的核威慑。当然，俄罗斯说归说，但我们信不信就不是普京能管的了。按照俄罗斯的技术与资金，火力军对海燕导弹持怀疑态度。核动力巡航导弹的难度太大了。核动力巡航导弹有很多难题，比如核动力装置小型化、核辐射屏蔽以及控制问题。首先，第一点，如何在有限的弹体内放置核反应堆芯？估计海燕导弹的弹径也就1米到1.5米，里面要放置核反应堆芯并加装屏蔽层，还要考虑与普通喷气发动机组合以及与发射装置的匹配。就现有的发射情况来说，俄罗斯核动力小型化的可能性挺大的。按照海燕目前公布的数据，该弹用的是4棱尖拱形弹头加巨型弹体设计。这样的设计虽然弹内空间大、升阻比高、滑翔性能优异，但也有气动阻力大、飞行速度慢的硬伤。之所以要采用这样非主流的气动外形，估计就是看中了其比较大的内部空间，足以安装微型核反应堆。除了核反应堆本身，用于隔绝辐射的隔离层也是一个问题。核动力巡航导弹的核反应堆在发动机工作时会产生核辐射，特别是在试飞、实战和日常维护过程中，其中还包括试验靶场选择。如果在导弹飞行过程中出现技术故障坠毁，或者在作战中被击落导致的核污染，该如何规避？这些都是发展核动力巡航导弹面临的问题。为了保证地面人员的生命安全，就必须安装防辐射隔离层。但导弹空间本就狭窄，加装隔离层难度很大。没有隔离层，意味着无论海燕是否击中目标，都已经是一个高放射性的污染源。其飞行时产生的放射性羽状流辐射就足以污染地球大气。就算是敌对国家成功拦截了海燕，这种核动力导弹的残骸也会彻底污染坠落区域，变成一颗难以处置的脏弹。海燕也因此被北约军事专家称为飞行的切尔诺贝利，只要落地爆炸就等同于核打击。当然，最重要的还是控制问题，要不然俄罗斯发射海燕在自己境内爆炸了怎么办？这里的控制分为2个方面，第一个是核反应堆的控制问题，主要是核动力巡航导弹在存放时或待命巡航飞行时如何控制管理核反应堆。第二个是核动力巡航导弹的飞行控制问题，由于导弹的超长航程和巡航时间，且要求地形匹配，同时可能遭遇恶劣天气等等，如何遇事规避，或者导航信号出现干扰或受限时，导弹如何控制等问题，都是核动力巡航导弹研制和作战使用需要注意的。这点火力军估计俄罗斯没啥可能性，电子元件弱是俄式武器的老毛病了。在俄乌战场上的友军误伤事件，火力军提了不止一次。所以俄军说的试飞成功大概率是用来唬人的，毕竟以俄罗斯目前的科技和经济状态，不可能会超越美国。当然，简单的飞起来应该是没什么问题的。2020年7月的时候，挪威、瑞典、芬兰等国的环境调查部门不约而同在俄罗斯西北部一处秘密地点探测到了碘131同位素的痕迹。碘131是一种人工合成的放射源，自然界中并不存在。这一发现表明，俄罗斯可能已多次试射海燕核动力巡航导弹。根据放射性元素残留的情况，估计俄罗斯为了获得更好的飞行性能，没有在海燕导弹上安装防辐射隔离层，威胁程度再上一个等级。就算是没有爆炸，也相当于把一块核污染源扔到敌人境内。飞行的切尔诺贝利可不是说说而已。
不过，按照俄罗斯自己的说法，试验工作已经成功，接下来就是优化一下，等着服役了。在火力军看来，这就是睁着眼说瞎话。根据美国媒体的测试，俄罗斯在2017年到2018年2月期间对海燕进行了4次测试，都以导弹坠毁而告终。其中最成功的一次，导弹在起飞大约2分钟之后，坠毁到发射位置大约35.4公里处。最失败的一次只飞了4秒，飞行距离只有8公里。美国的意思是，因为导弹起飞之后，核动力发动机出现了故障，而且在2017年1月、2月和10月，北欧国家都出现了辐射异常升高的情况。当时很多人不清楚发生了什么状况，甚至还有人认为俄罗斯境内又发生了类似切尔诺贝利事件的核泄漏。实际上，就是俄罗斯在进行导弹核动力发动机的地面试车或者试飞所产生的异常核辐射。由此可见，俄罗斯的核动力导弹还是没能解决安全屏蔽的技术难题。还有2019年8月8号，俄罗斯国家原子能公司在阿尔汉格尔斯克州尼奥诺克萨军用试验场进行了一场海上试验，试验期间发生意外爆炸，这场事故造成5人死亡，据说是核专家对导弹的同位素动力源进行操作时发生意外，最终导致爆炸。但火力军估计这就是测试海燕的核动力发动机。总的来说，从工程角度而言，目前唯一可能实现核动力大气层内飞行的技术手段，仍然只有这种对环境污染极为严重的核涡喷或者核冲压发动机，而相对更安全的2回路核反应堆，因为重量过大，根本不可能让导弹飞起来。普京宣布俄罗斯研制成功核动力巡航导弹，依然还是没有安全屏蔽的核动力技术。那么结论很明显，就是没有实战价值的玩意儿，唯一的用处就是忽悠别人，振奋己方士气，威慑敌方。当然，俄罗斯鼓吹海燕厉害，主要还是威慑美国，而美国北约说海燕厉害，估计还是俄罗斯的威胁和安全风险，打算引起国际舆论，或者给增加国防预算找个理由。好了，本期视频到这儿就结束了。各位认为俄罗斯的海燕核动力巡航导弹能成功吗？欢迎在视频下方留言评论。如果内容有不对的地方，也可以在下方指正。我是火力军，下期见。